一起的朋友你们好，新年快乐！第一首送给你们的就是一首新年的歌，喜欢的懂得一起唱，好吧？你们好。你的锣鼓響一跳，聲聲送舊年。你來家多歡暢，個個樂綿綿。呼聲歌樂聲，響徹凌霄殿。齊聲歡祝你有個歡樂年。歡呼要正共歡慶。千載百歲共歡宴，年年歡樂，歡樂年年。Hello， 哇！各位朋友你好。我向大家恭祝一句。福星永伴隨，我要為你恭祝一句，事業永向前。花開千萬朵，生意長興旺，財運亨通福星照，處處揾大錢。千載百世共歡宴，千載百世共歡宴。年年歡樂，歡樂年年。Hello， 小朋友你好。我陳展鵬喺度祝檳城嘅所有朋友賺到揾到身體好，樣嘢都心想事成。所有人都快快樂樂，多謝。我要為你恭祝一句，恭喜發大財。我要為你恭祝一句，事業永向前。花開千萬朵，生意長興旺，財運吉星通通照。處處揾大錢，杯杯要聲共歡慶，千載百世共歡慶，年年歡樂，歡樂年，歡樂年年，歡樂年年，歡樂年。Thank you， thank you。歡樂年年啊 ！Hello， 你好。哇，你個頭好有型喎。Happy New Year！Happy New Year！我因為我配合你，因為你已經剪咗一個光頭啊嘛。咁我都想咁快喺頭髮長。係啊。咁下一次我 try 㗎，光頭碌。好啊好啊 ，skin head 啊，聽講話剪完個 skin head 咧，就會行運㗎。真嘅？係啊。哇，睇得出你今年應該行大運㗎啦。OK， 咁嚟到 Malaysia 再一次檳城同大家見面，而且今次係年初二喎。係啊。哇，係點樣嘅情況之下，你覺得會今次新年一定要過嚟同大家見面？首先我未試過新年係個感覺係咁熱血嘅，同埋咁有衝勁嘅。因為香港嘅新年大部分都係冬天嚟㗎。哦，係啦。咁今次係第一次嚟到檳城同馬來西亞同埋我老家一齊同大家過新年。我相信今年除咗我之後，大家都會行好運。哇！而且現場的每一位呢，都係自己人啊！對，因為我們的陳展鵬呢，其實他兩位婆婆呢，都是來自檳城的，所以呢，來到這裡就格外讓他覺得很親切。對。所以其實今次新年其實有咩一啲新嘅點樣講咧？你接落嚟會有嘅 project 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係咁啊！最近拍緊唔係拍緊，係播緊《乘勝追擊》咧，大家有冇睇啊？有。都認得我嘅係咪啊？即係而家就冇乜毛髮啦，塊面同個頭。咁但係hello， 拳佬陸續有嚟啊先嚟呢個乘勝追擊，跟住再嚟就會同埋會播出㗎啦，拍完。咁啊最近就拍緊一套劇啦，係講清代㗎啦，咁啊叫做天命。係啦，咁啊拍到4月中啦，咁呢套劇亦都重頭劇嚟嘅喎，因為佢會去到北京啦同埋橫店去取景啦，咁啊
最緊要就係今年真係好開心，因為其實喺元旦嘅時候嚟過檳城啦，咁探望過一啲孤兒院啦。咁首先都要多謝 GPAS 啦，因為俾呢個機會我帶到我嚟檳城。咁亦都係今日年初二啦，嚟到呢個 show 啦，係咪諧好有力？咁當然就係一個家庭嘅 family 嘅一個訊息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承接住舊年嘅元宵啦，同埋今年嘅初二我到嚟檳城。咁希望大家每一次見到我咧，都會記得。我陳展鵬亦都會除咗喺個社會裏邊去拍好多好嘅劇集俾大家欣賞之外，亦都希望可以回饋翻個社會嘅。多謝。咁今次其實可以見證我哋呢個陽光平等教育計劃。係。咁其實呢個計劃其實之前你了解咗之後，有冇覺得其實佢特別有意義咧？其實教育係好重要嘅，但係我覺得係一個family 同埋家庭啦，因為孩子嘅成長係非常之重要。有好多可能未必係。咁幸福，又或者係咁好運嘅孩子，係咪？佢未必有一個好好嘅童年嘅，但係唔緊要。如果我哋可以灌輸一啲好嘅教育，同埋一啲正能量俾佢咧，我相信佢第時大個咧都會係一個棟梁嚟嘅。對，而且我覺得陳展鵬他真的很善心，因為這一項活動是在馬來西亞進行的，那他呢也真的花了很多的心機，然後呢特別的就是飛過來，然後為了這個活動就出一份力。我覺得有些時候就是出錢出力這一些呢，靠藝人去做的話，特別有這個回響的。那也希望我哋展鵬可以同大家呼籲一下，叫大家繼續支持呢個計劃。我希望大家好似支持我咁樣，繼續支持呢個計劃。咁我應承大家，今年希望有啲好嘅劇集可以繼續喺馬來西亞度攞獎。Thank you， Thank you。這個時候，再次把舞台交回給我們的陳展鵬。好，頭先講咗拳佬係咪啊？咁呢首歌冇理由唔唱啊，因為呢首歌就係喺我上年最豐收嘅時候，亦都唱埋一首主題曲。立即送俾大家，圍城，希望大家中意。好多小朋友都識唱㗎，係咪啊？除咗合唱曲之外，呢首主題曲追唱啊 ！BB 唱得大聲，話唔定我有禮物會落嚟同大家握手㗎喎。上邊嘅朋友都可能抌到上嚟俾你嘅。誰能忘掉圍城內有安樂，平凡日子一切都可笑着度過。誰能忘掉圍城內已失落？誰人亦不可以相信只有瘋狂。何人那快樂竟變成罪與惡？何時你怕了面對習慣冷漠？不要再恐慌，你勇敢爭奪便有光。目標想就在那方，誰人又怕動盪？永遠不要再恐慌，要把握機會便要闖。就算黑夜在我方，圍城內要自強，不可失去希望。有嚟緊，不如可唔可以工作人員都幫我手一齊排啊？人人亦會失錯，為何在今天計起所各自懷掛？無論無道，圍城內見風浪，誰人亦不可以相信只有瘋狂。何人那快樂竟變成罪與惡？何時你怕了面對習慣冷漠？不要再恐慌，你勇敢爭奪便有光。目標想就在那方，誰人又怕動盪？永遠不要再恐慌，要把握機會便要闖。就算黑夜在我方，圍城內要自強，不可失去希望。舉手個頭啊！OK， 好，我哋過嗰邊先。要怕天光，就算躲不下亦要擋。目標想就在那方，誰人又怕動盪？永遠不要再恐慌，要把握機會便要闖。就算黑夜在我方，圍城內要自強，不可失去希
節咯，新年快樂，小心啊 ！Go！ 事不宜遲啦，送埋另一首歌，呢首歌絕對喺檳城好有意義，因為係單戀雙城嘅插曲，送俾大家差半步。OK， 嚟緊。咦？呢邊行唔到過去喎。Hello， 新年快樂，身體健康啊 ！Yo， 小心頭。OK。天灰了，入上眼睛，忘記了錯，沒有天使。黑暗下，無力提防淚水浸沒愛情，誰同聽？回憶化做雨滴，還差半步，我要孤身走進荒蕪，才有與你停在彩色的峽谷，像風吹起。讓我好泣使我感動，令我又再放鬆，再度期待抱擁一片空洞，劃破黑色的晚空，讓我安心去目送遺憾中每段起伏，在新一天愛上今天的美好。共你應該會做到，求能讓愛好好繼續。你邊度唱啊？呢邊？係。當天我並無信心，誰曾有可能？遇上他人，我理才讓殘存自卑變做勇氣，不怕讓愛走得這麼近，差半步我要孤身走進荒蕪，才有與你停在彩色的峽谷。像風吹起，叫我好泣使我感動，令我又再放鬆，再度期待抱擁。空夢劃破黑色的晚空，讓我安心去目送遺憾中每段起伏，在新一天。愛上今天的美好，共你應該會做到，求能讓愛好好繼續。多謝你哋。天光了，望着曙光，找到你，掉下痛楚。好好過。Thank you。哇，听到我耳朵也怀孕了，那么厉害啊！对啊，耳朵也怀孕了。哦 OK， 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让陈金榜跟现场的每一位来一张大合照，好不好？好不好？好不好呀？ Yeah. 好的话，记得把你们的手都举起来，也可以站起来 ，everybody。好，這個時候有請展鵬喺呢度嚟同現場所有朋友嚟張大合照。哇！那我們也請媒體朋友可以到台上來哈。OK 嗎？呢個位，小心。OK。好，等一下，你們回去你們的位置啦，不可以這樣的啦。OK， 往後退哈。新年快樂！那我們請我們的粉絲們可以回到自己的位置哈 ，Thank you。那我們讓大家可以同樣的距離跟前面來張大合照。這個位置可以嗎？這個位置漂亮啊！好。OK， 來準備好，現場朋友。準備好未 ？Are you ready？ Yo。來。
让我听见你们现在见到这个很帅的是谁？来，我们来张大合照，手一起举起来，然后Jim呢会喊这个还好有你新春 Party， 然后一起耶啊 ，3、2、1， 还好有你新春 Party， 耶！好，我们再来一次，还好有你新春 Party， 耶！Thank you， 谢谢。好，多谢金胖，我们先让小朋友到后来休息一下。Thank you。那待会呢就会跟大家有这个拍照的时间。应该再見。